挑战将一块10300毫安的电池装进一部7年前的苹果8P里面，然后在测试播放1小时视频，看一下续航究竟如何。椰子钱，我靠，不是我弄的，不是我弄的，快点收起来，快点收起来！喂，我这听不清楚啊！人家是后来修理手机后盖的。你早说！合上屏幕，传输我们6063航空铝材质边框，为其打上一圈结构胶，让其可以做到日常的防水完成。底片贴合，跟粘金底部的螺丝基本就大不放蛇。连加一次，电池容量也成功的来到了10300毫安。然后为了测试改装后的续航效果到底如何，我们手机拉满音量和亮度，播放1小时停下奥特曼，看一看掉电如何。经过1小时的播放，居然消耗了8%的电量，但是对于一部7年前的机型来说，已经相当的不错了。要知道，同时代的安卓或许已经变成了不锈钢脸盆。最后，要是你的手机也可以改装，你觉得你可以做到几天不给手机充电呢？